好，严格把关的还有药品哦，现在连吃药都不安全吗？台南地检署现在追查胃药，查获了一间制药工厂，竟然在中药里头掺杂西药的类固醇。业者把这个药效强劲的类固醇是混入咳嗽中药粉的粉末当中，而因为可以药到病除，所以广受欢迎。这行销范围还遍及了全台，但是要小心哦，这个类固醇服用过量会出现月亮脸，还有骨质疏松的后遗症。如果未经医生处方服用的话，会影响您的健康。 中药店里好几袋掺杂西药类固醇的粉状中药摆在地上，看见远景上门，中药店老板连药都来不及收，当场被检警查扣。物件是这，你讲你唔知啥物物件，你好歹是，我倒袂做啦。这是恁厝啦。系啊。物件伫你遮啦，这趟拿起来尔，你安那讲？台南地检署破获地下制药工厂，制造胃药的郭姓嫌犯把中药跟西药混合，掺入药性强劲的类固醇，因为效果强，民众口耳相传，已经销往全国各地，甚至成为乡下地区居家必备的咳嗽药。原料14公斤可以依嫌犯供述可以制造200公斤的那个伪药中药粉，所以获利算是暴利估计已经流入市面了，因为已经贩卖了4、5年了。俗称美国仙丹的类固醇可以快速消肿抗炎，多用于治疗内分泌失常、过敏、气喘跟感冒。服用过量会有月亮脸、水牛肩、体重增加、肌肉无力跟骨质疏松等副作用，严重伤身。检警最后将14公斤号称纯中药的混装药粉查扣，同时持续追查，加油销路。追究赖冠章、洪佩如台南报道。